加油。从包包拿出来的，也是我们的心意，相信呢
实我们都是招揽的明星商品，就是幻彩流星迷你蜜粉笔。是老师，我今天来一直补，就是我停不下来，因为拿起来就是有一种骄傲的感觉，很漂亮。上面要外干湿，然后打开之后，我用手去触摸它的粉，很细很细，然后再闻到它的味道，就是很舒服，然后好女人味，然后我就一直喷自己。有，他刚才后来说，天哪，我怎么一直喷粉呢？这粉怎么会太好用了吧？对，而且呢，它的粉质非常的细腻。里面呢有这个六色珍珠，对，所以呢，你擦上去之后可以创造出呢这个非常美丽的三种肤色调。对，那当然呢，最重要的就是呢，可以跟我们的肌肤完全是零色差。对，所以呢，就算你一直涂一直涂，哎，看起来肌色没有这样偏差，就是呢非常具有这个珍珠般的光泽感哦。而且呢，它其实擦上去有时候可以还可以遮盖我们的毛细孔，哦，透过这个光线光影的变化，看不到毛细孔。之外呢，哎，我们这一次呢推出的新品哦，真的也是有加分的，对，对，哦，让你们